我的菜园里面摘点菜，你们带着孩子在家里写作业。妈，我跟你一起去啊。不用加2个小的让你照顾，我一个人去就可以了。那好吧，慢点啊。啊。我大，这个带不好。小，我说。 这都没出太阳，还那么热，来吃点西瓜解解暑吧。是啊，今天主要是没风，这都到饭点了，热的我都没什么胃口了。是啊，来吃个瓜。谢谢。吃完西瓜要好好写作业哈。听到没？妈回来了。哎，妈，来吃个瓜，今天挺闷的。来，确实挺闷的，等下给你们做个开胃菜。好。你们乖乖写完作业哈，等下下午妈妈跟婶婶带你们出去玩啊！你这也太兴奋了吧！哇，好香哦！咦，会不会啊？蛋黄更有味。我吃蛋白，我吃蛋黄。还吃哪个？吃这个是不是？我想要吃鸡蛋，是不是？你要吃莲藕？大嫂有没有什么果园？来带他们去摘果子啊？我切的可以摘葡萄了。葡萄吗？现在是葡萄的季节。摘这边要哪个？